不会。哎，我你还会那个吗？啦啦啦 ！Oh my god！ 不要紧。来一个，来一个。你这是你的舞吗？我们以前创造营跳的那个舞。妈教一下、啊。怎么跳来着？就这个，不是这个。棒棒棒棒！怎么觉得有点欧巴刚的 style？ 的感觉、啊。你这么说好像是哎，我居然找到了，是不是有一点像。时隔两年找到了跳这个舞的精髓。D A N C E。咚。对对对。D A N C E。不会。简单一点嘛，再简单一点。祝贺周深演唱的歌曲《花开忘忧》发行一周年，同时祝贺这首歌曲在有你排行榜 TOP 10一整年，曾经创下了连冠九周的惊人记录。这首歌曲屡创屡破记录，传唱度越来越高。目前《花开忘忧》夺冠总数12周，本周有望再次夺冠。《花开忘忧》是去年9月10号发行的，堪称周深音乐星球的皇族。今天一周年了，申初之日，周深微博发了长文，诉说了自己的一些遗憾。花开忘忧，愿你无忧。当晚就登上了2022湖南卫视中秋之夜，周深微微的哽咽的声音是悲欢离合的感伤。半个多月后的929生日直播，周深说好喜欢这首歌哦，他又把自己唱哭了。也许真的是有遗憾才会有期待。这一年周深携着花开忘忧登上央视春晚，不再是遗憾，而是在李光复和孙桂田演绎的平凡朴素的生活中释放着岁月的温暖和希望。大年初四，他有了特制的动画 MV， 央视各个官微转发，毫不吝啬赞美之词。2023年3月25号，2022微博之夜，花开忘忧获得微博年度人气音乐。2023年8月28号，获得第30届东方风云榜，花开忘忧获十大金曲大奖，还有一系列的其他荣誉就不再一一赘述。时间来到819感谢专场演唱会，周深首次弹唱花开忘忧，有些生涩，甚至弹错了。但正如央视六公主说的，永远诚意满满周深，并开玩笑地说一直在台上喊救命可还行。今天一周年，生米们记得要再循环一下哦。谢谢你们啊，非常紧张，非常紧张的一段，救命啊，这个是我觉得最可怕的一段，救命，我真的很想唱好这首，不然我打气吧，加油。就在昨晚，微博上突然冒出了两个热搜词条，一个一人之下周深别唱了，一个周深一人之下主题曲时间之海。
原来是《一人之下》复播，周深演唱的主题曲《时间之海》，片中出现多次作为 BGM， 而这两季的剧情又很虐，都被宝儿姐和狗娃的故事感动到哭了。而周深演唱的 BGM 和黄洋偏袒的轮流登场，对观众造成双倍哭点暴击，所以大家都说周深别唱了，快要把观众给刀死了。不过单说主题曲《时间之海》，轻盈沉溺又冷色调又蓝的歌曲，好像是周深的绝对领域一样。开头的一字一顿好像是机械时钟滴答滴答的声音，中间的鸣唱加上混响，像极了睁着眼慢慢沉入海底的感觉。难道这就是歌名《时间之海》的含义吗？我们跌落在这个世界的第几个维度，沉溺在时间之海的迷途里辗转往复，日出日落，现在光年之外的星海，我们是哪一种存在？试图将永恒寄予浩瀚星辰，应不应该？落日黄昏，最后一缕阳光将黑夜撕开，直到黎明到来，日出。有点像鸟儿一样的感觉，其实不然，像鸟儿一样是非常自由的感觉，是真实的，而时间之海却是虚无的。有网友说周深的演唱叙述感好强，好像在说剧中的宝儿姐落寞的孑然一身，面对这个世界不知道自己是谁，从哪里来又要往哪里去，被遗忘在时间里，但活得漫然又简单。目前还没有音源，期待音源早日上线。大家听这首歌了吗？想